他家地没人管了，让你随便挖呀。这早上都1来2批人了。哎，刺老芽也长出来了。哎，这玩意儿新鲜的，这玩意儿比婆婆丁好吃啊。那边也不少啊。是。他家地没人管了，让你随便挖呀。这早上都1来2批人了。啊，这边也有不少。哎，差不多得了。这边还有，你上这边来挖，这边多。你干啥玩意儿？哎呦，这还藏里香，还不可能是我下的呀，大哥。肯定是你下的呀。我又不是母鸡，是没下的。就是你下的。你是没事干了，大哥。哎，热乎的，热乎的。你是一天没事干了，真的。行了行了，我看那边上有刺老芽，咱整点刺老芽呗。你看你刚下的蛋，炒个刺老芽挺好吃。他们说哪个是公母？这玩意儿还分公母？他们说。你管它公母呢，就是这样的就嫩着就完事了。对，哇，这个真好。这玩意儿因为没人吃。拉倒吧，多贵呀、这玩意儿。我说我这儿不没人吃。随便吃，你这是。啊，对，我这儿随便吃。这是不是有点大呀？大能好吃吗？哎，这玩意儿正好配你那个下一蛋吧。我这市场上20多块钱1斤呢。快点，我还没喂猪呢，中午，赶紧的。哎呦，这猪一看一大片呢，哇黑。瞭望远方，金毛狮王谢逊。哎，累呀！我先去喂猪去了。那也知道你奢侈了有点。噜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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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噜。哎呦，去火呀！白皮鞋，白皮鞋，噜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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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噜。再给它补充点维生素，再整点说不小烂苹果，苹果挺烂的。噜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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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噜。皮鞋，皮鞋，来皮鞋，给你拿一个。有电网知道不敢过去了。那猪光吃婆婆丁啊，吃空了，全吃啊？全吃了。你再去挖点儿。我可不去，先吃口饭吧。焯水。吃老鸭自由了，这是。给这蘸菜就能吃了，这其实。哦呀，这炒完就可以蘸酱了。那不用炒鸡蛋了，直接蘸菜得了。不行，炸酱那鸡蛋。好了好了，省着点了，快没了。小虫啊！哎，没事放里吧。哎呀，这磨人炒个东西这么费劲吗？搅一搅。山野菜。好好好。哦呦，咸吗？盐我放了呀，你这咸了咋整？熟了吧应该。哎，没熟的蘸酱也一样吃。这本身就熟的吗？没有，刚焯水也算是熟了。别拿锅吃得了，还费劲呢。拿锅吃那能行吗？就得盛出来板板正正的。嗯。这最带劲的。婆丁子，然后用去火。
主要是这酱好吃。嗯。哎呦，有点苦啊！是不是这包没摘呀？包可以吃，有点苦啊。苦不正常吗？说不定就吃就那苦味儿。不行，明天把那特拉全挖过来，全种到院子里面。到时候串根不行，像你说的串根儿，一串根儿，到时候你这果树不完了吗？这大棒子，那概率不得卖30啊？嗯。造牙，30，那么贵吗？嗯。明天再去摘点。而且这比那个我们吃的大酱好吃。这是朝鲜族辣酱，拿大酱做的辣酱。嗯，所以说不一样嘛。有点大酱的味儿。那会不爱吃吧？确实好吃。有点苦，说不定有点苦。太香了，这玩意儿。